提到说呢，现在只剩下这个柯文哲，如果柯文哲点头，你们下礼拜就有可能来一起喝咖啡或者是喝果汁。所以这个郭董事长已经有跟您联系上了，有沟通的管道。所以是有联系上了吗？有要喝咖啡了吗？因为你有提到说在野整合是非常重要的部分。面对面多多沟通吧。好，把握时间。郭董事长是有提到说呢，他是不透过幕僚，所以他等于是好像直接跟您联系上，是有这个部分吗？我们都有直接的管道。那下礼拜有没有可能三个坐下来一起来聊聊天呢？整合的部分。谢谢大家的关心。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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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是中华民国存亡一战，这是中华民国，这是台澎金马的人民们。能不能安定、繁荣、永续的结账？因为这几年在民进党的执政，两岸完全不稳定，现在的状况不叫维持现状，维持现状是在我们马总统执政那一段时间才叫做维持现状。